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小，今天为大家带来一个姐妹连体十八年，父亲不愿为他们治疗，只想用他们做展览当赚钱工具的故事。连体双胞胎姐妹黛西和维奥拉生活在一个贫困的家庭里，父亲是个赌鬼，母亲整日没命的吸食大麻，父母二人利用姐妹俩博人同情的残疾身体，把他们当作赚钱工具。小的时候将他们像动物一样展览，长大之后看着他们有着姣好的容貌和动听的歌声，又四处带着他们到各种婚礼和教堂献唱，为此赚了不少钱。姐妹二人被父亲塑造成乐观向上的天使，而教父也总向人们宣扬他们的坚强和纯洁，于是很多教徒以能触摸二人为荣。在某次活动中，姐妹俩遇到了一个叫麦特的音乐经纪人，他非常看好这两个姐妹，并对黛西说了些甜言蜜语的情话。单纯的黛西信以为真，她想与麦特展开新的生活，第一次动了与妹妹分开的念头。随后的几场演出，人们抱着猎奇的心态观看他们的表演，这让敏感的黛西心生厌恶。一个英国医生也不忍见此情况，斥责了他们的父亲。医生指出，连体姐妹并没有共用一个器官，完全可以做分割手术。医生的话让黛西燃起了能拥有独立人生的希望。她接过医生的名片，但却被父亲抢走。父亲并不打算给他们做手术，因为两人一旦分开就不特别了，也不会再有人买票听他们唱歌。在父亲的眼里，身体缺陷的女儿就是赚钱工具而已。愤怒的黛西第一次反抗了父亲，她以不再表演为要挟，迫使父亲只得将名片给了她。但手术需要20,000欧元，父亲早已将两人挣的钱全部花光。为了能离开牢笼争取自由，黛西带着妹妹找到了教父。可是伪善的教父也同样是在利用二人当作笼络教徒的工具，他拒绝为他们提供帮助。无奈之下，黛西想到了麦特，而维奥拉则想回家。他对黛西说，自己从没想过和黛西分开的生活，也害怕离开姐姐自己活不下去。黛西安慰妹妹，即使身体分开，两个人内心也是在一起的，他们会是一辈子形影不离的好姐妹。黛西给麦特发了短信，麦特立刻派船来接他们。姐妹俩上了麦特的游艇，发现这里正在开一个极度荒淫的派对。黛西说出了自己的来意，财大气粗的麦特爽快地把20,000块给了他们，但却提出非分要求。维奥拉见状，用借口支开麦特，并打醒了姐姐想依靠麦特生活的美梦。两人拿起桌子上的钱跳入大海，但由于身体行动不便差点溺水，好在父亲发现了他们，将两人带回了家。此时的黛西心如死灰，如同行尸走肉般服从着父亲和教父的安排。姐妹俩又开始被当作猎奇品，参加各种展览和教堂活动。在一次仪式活动中，父亲为了多拿酬金，配合教父在二人的手心划下了伤痕。人们争先恐后地摸着他们的手心，祈求能给自己带来幸运。黛西看着发狂的教徒，再也忍受不了了，她将刀刺向了自己的胸口。故事的最后，维奥拉从床上醒来，她发现自己已经与黛西分开。她躺在姐姐身边，唱起两人最爱的歌谣。分离手术很成功，连体了18年的姐妹终于得到了普通人的自由。虽然他们的身体分开了，但是在经历过诸多坎坷后，他们的心会永远在一起。这个故事来自电影《形影不离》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介绍到这儿。喜欢我的亲，不要忘记关注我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